唔少人都會關注運動員退役後的生活係點，一個英超前球員就轉行尋找新挑戰。講的是黑色衫的格蘭賀特，在英國出戰生涯第一個出國比賽，成功在擂台上留到最後並贏得冠軍。外電報道他還有機會參與世界出國聯合會 WAW 的其他賽事。這位37歲的英格蘭前鋒剛剛在8月退役，生涯效力過13間球會，包括在2009年至2013年效力諾域治。